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3月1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2月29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204.18，收盘价是201.88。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05.28，最低价是在198.44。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赋值是达到了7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依然是在各条均线值的上方。当日的成交量是8549.54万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0.85 倍量缩。KD 值双线是继续上行，开口不变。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上行的走势中。MACD 双线也是继续上行，开口不变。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略短的绿柱，那这些信息说明目前股价在继续短期多头趋势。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2月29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上下影线的小红 K 线，下影线长。那这样的一根 K 线，它是一根下跌的 K 线。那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向上突破后的横盘中。那当日的这根 K 线的线型啊，我们通常把它称作叫锤子线。锤子线是变盘的信号 K 线，如果是出现在高位，那么它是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当然，如果是处在低位呢，它是变盘向上的 K 线。那我们也会观察到当日的这根锤子线啊，出现的是较前一个交易日是量缩，同时呢这个成交量不仅是较前一个交易日相较之前它也是一个相对少的成交量。那在高位啊出现一个量缩的或者一个成交量不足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说明日后啊股价会有一个补量的上攻。对，那么也就是说这根 K 线没有出货的表现。那我们也会观察到这根锤子线也是继前一个交易日出现的这根我们叫倒锤线哈，上影线很长，继前一个交易日出现这样一根休息 K 线，再次出现的休息 K 线。为什么呢？因为它们的这根锤线的最高和最低啊都没有突破之前的前高和前低，所以我们会看到连续3个交易日啊股价一直是在205和198之间，也就是在这个区域内进行横盘。对，那我们说连续出现这样的休息的 K 线呢，那日后呢股价会选择突破。那突破我们在之前的一个视讯当中给出，上方是205，下方是198，也就是股价日后能够或者我们这样说，只要不跌破198，那么股价会继续上行，或者至少会在这个区域内进行横盘。好，那么这是我们对这根 K 线信息的解读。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2月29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股价会出现继续反弹，收盘价会在203或者在204附近。那第二个可能我们预测股价会出现回档，收盘价会在199附近。那我们最后呢还给出了第三个可能，就是股价很有可能会出现反转向下，收盘价会在193，当然这是带有条件的。那实际在2月29日收盘价是在201.88，出现了我们叫横盘向下，或者一个也可以称为叫回档哈。那么这与我们预测的回档啊，在点位上是相差是较大的，但是呢，
我们预测当日这根回档的 K 线呢，实际发生和我们预测的回档的走势是完全相同的，也就是说当日的这个 K 线啊，既不出现新高，也不出现新低，然后收盘依然在5日均线之上方，所以它们的性质也是相同的。对，那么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啊，说继续出现这样的一根休息的 K 线，日后一定是要对205或者198要选择这2个点位进行突破。那我们先来看日后股价的上行。那对于3月1日和之后的交易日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是206不变，那站上它就是再次出现新高，继续目前的多头趋势。然后第二个目标是218，第三个目标是241，这都是压力位。那真正股价在目前的多头趋势下，那么上行的真正的目标是265。对，好，这是我们说的股价的上行。那我们再来看股价的下行，下行第一个目标也不变，依然是189，跌破它就是要出现底底低，也就是要瓦解目前的这个短期多头趋势。但是在到达它之前，目前198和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在193附近，这2个位置啊将成为股价出现回档的强支撑，其中20日均线值是强支撑，因为股价如果出现回档，收盘价跌破了20日均线值，当然前提之前是多头趋势，那一旦多头趋势回档，收盘价跌破20日均线值，那股价一定会转为空头的。那么189呢是一定会被跌破的，如果出现这样的一个走势。好。那189被跌破，第二个目标就是182，跌破这个位置就是要确认空头趋势。然后当然第三个目标就是175，跌破175呢，那么股价将会继续自2023年12月28日以来的空头趋势。好，这是我们说的股价上行和下行的目标。对于3月1日我们给出的盘中要关注的位置依然是198，之前我们给的也是198。那在盘中股价如果在198上方运行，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收高，或者至少会在这个区域内进行横盘。但是在盘中如果股价在198下方运行呢，那么我们认为目前看这样的一个位置，一旦回档，股价是很容易去测试20日均线值的，所以在盘中我们要关注198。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目前我们有一个35%的多头仓位，那最后一次加仓呢是在2月26日是10%加仓，那这15%的仓位的成本价我们是在197附近。那我们说如果是这样一个多头趋势，我们继续加仓的话呢，那对于这样一个多头仓位获利的目标是只要价格高于成本价197都是获利的点位，我们就不会再给出一个这个目标位就是高于197都是可以获利的，但是我们要给出止损位。对，那这个仓位到2月29日收盘价201.88，在这个位置我们说是不可以加仓的。我们在技术上说是不可以加仓的。对，因为现在是股价出现了横盘，然后出现了量缩，那就是说明股价现在是要选择方向了。当然如果是向上呢，在这个地方加仓是非常好的，但是如果一旦向下呢，那我们说就会出现不好的情况，所以在技术上出现一个价平量缩，连续量缩，这是不可以加仓的。
好，那么这个仓位到了3月1日，我们给出止损位，依然我们给出的是守20均线值，是在193附近，对，然后呢，还可以守一个位置，就是189，这个根据能够承受的风险能力来选择止损出场。但是股价一旦跌破了189，这样的一个35%的多头仓位是要即刻止损出场的。我们指的是短线操作是按照这个规律来操作的。如果是长线的话，可以去看周 K 线图。对，好。当然，我们再补充说一下，如果说周 K 线图呢，因为明天或者3月1日是本周最后一个交易日，那我们会看到目前收盘价是又继续在5日均线值上方，那我们会看到这样的成交量应该是一个量增，所以从周 K 线图来说啊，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指标，对，价涨量增。那我们看。其实我们既然说到这儿，可以看一下这根 K 线的收盘价，如果能够站上前高，也就是199.44，那么一定会出现价涨量高。虽然会含有长上影线，只要收盘价在前高上方，那么这一定是对于 K 线技术来说，这一定是加仓或者进场的位置。所以我们现在从周 K 线图来说啊，还是不错的。对，好。我们再回到日 K 线图。好，那么这样一来，我们说多头仓位这是第一个仓位，还有一个仓位我们跟踪的是最后一次加仓之后是15%的仓位，成本价是在200关口附近，对，199附近。那么这个仓位要守的位置呢，就是在同样守20均线值193。或者是189，因为初次建仓是在这个位置5%建仓，一定是守这根绿 K 的最低。好，那这是两个多头仓位。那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我们只讨论空头，不做空头的操作建议。空头上方依然我们说206是它要守的位置，这是空头一定要守的位置。那如果这个地方失守呢，那么空头要守的位置将会上移到218，对，所以这个地方啊，对于多头来说压力还是蛮大的。好，那么空头的目标就是20均线值是在193到194这个位置，然后还有189，这是空头的目标。好，那这是技术上的操作建议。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3月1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如果各位网友方便，请能否在屏幕下方按下点赞按钮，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谢谢大家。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206，就是上方的这个缺口。然后第二个压力位218，第三个压力位241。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在201到202之间。第二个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是从198到199，甚至是200关口。对，那虽然这个他们这个支撑位在数值上是连接的，但是我们依然愿意把这两个支撑位分开。对，好，第三个支撑就是20日均线值在193到194之间，第四个支撑是189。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说明呢，我们给出3月1日股价走势的预测。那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股价会选择这样说是继续向上反弹。对，如果是这样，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很小幅的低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00关口，最高上方会到达208，也就是回补这个缺口，然后收盘会收在205附近。
那我们要给出2个点位，如果最高价能够到达210，那我们认为收盘价会收在208附近，在这个位置，也就是形成一个突破。那出现这样的股价继续向上呢，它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00关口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出现继续这样的上涨。好，那第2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横盘，对，或者也可能会出现平盘，也就是收盘价和前一日相同，对。那如果是这样呢，它将是低开盘或者是很小幅的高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04，最低下方会回踩到198，然后收盘会收在201附近啊，我们说叫横盘向下吧，对，那如果出现这样的横盘向下，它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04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出现这样的横盘向下。好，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3月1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